蛟选台风过后，不少枯枝杂物都冲进了渔港里头。为了确保船只出航安全，相关人员也加派人力来清运。不过在6号下午2点左右呢，花莲的实体港内发生一起车辆落海意外，一辆清运车疑似手刹车失灵，直接沿着斜坡滑进了港内，除了压毁两艘礁筏，还造成燃油外泄。所幸安全人员赶紧前往处理，整起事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码头边一辆卡车正在倒车，不过仔细一看，驾驶座上根本就没有人。一旁司机看到卡车自己动了起来，也吓了一大跳，赶紧上前阻止，但也于事无补，卡车依旧直直倒退路，就这样直接滑进了渔港里。整辆卡车抛在水里，车尾已经完全消失不见。不仅如此，车内燃油出现溢漏情形，一旁岸巡人员赶紧拿着吸油棉片放入水面，防止油污扩散。小犬台风带来强大风浪，造成花莲实体渔港内严重淤沙。而为了渔船的航行安全，花莲县政府开始在港区清运淤沙。不料6号下午作业到一半时，突然有辆大货车自己动了起来，让一旁渔民全都看傻。安检所人员初步研判是因为手刹车失灵才会酿祸，驾驶虽然想阻止，但也无力回天，眼睁睁地看着货车滑落渔港，压垮了两艘礁筏。安检所人员冒雨进行救援，终于在6号晚间将卡车及渔筏调离渔港。渔方于实体渔港内施工卡车滑入港区，并压垮两艘礁筏，且有漏油情形，所幸无人员受伤。有本所人员于车辆周边布放吸油棉片，防止油污扩散，后续将由卡车业者处理车辆吊挂事宜。所幸这次意外没有酿成人员伤亡，不过下次可能就没那么幸运。驾驶下车前还得要注意手刹车是否有拉好，否则就怕这一个小小疏失引发致命危机。记者李佩婵、徐丽琴花莲报道。